每次只能。老铁们说日历是对的，日历不对啊，日历会把它翻了，我拿回来看，没毛病吗？我又可以翻呀，没毛病吗？什么东西只能翻一次？翻手机？不对。我不知道。好好的想，非常的简单。我们日常休闲的一个小娱乐，休闲的小娱乐只能翻一次。休闲的小娱乐，什么东西只能翻一次？休闲小娱乐，娱乐，有的人拿来娱乐，有的人不拿来娱乐，有的人拿来搞钱。我们有的人拿来娱乐打发时间，有的人拿来搞钱。翻牌？什么？翻扑克，翻牌。哎呀，我的妈呀！我差点把答案写你脸上了，没毛病吗？麻将是不是只能翻一下？你还去摸第二次，手都给你宰了，没毛病吗？是不是？是不是麻将只能翻一次？你去翻第二次，你看看。来不及。我的妈！我看你是第一个啊！再来一次，加油！这一次你再进不了就白瞎，能听懂吗？好。这一次再摸不进来就拜拜了，您嘞啊！来吧，站到山里边。糟了，我感觉这一次他要我命，兄弟们啊！是不是麻将？你敢翻第二次吗？没毛病吗？一人只能翻一下呀，意思。3、2、1，出发！祝你好运啊！这一次再进不了就拜拜了，没毛病吗？看看这一次行不行啊？给老铁们发2000投币红包，完了！哇，兄弟们啊，白不白瞎？还是个白瞎啊，兄弟们啊！给老铁们发2000投币红包，发个福袋啊！哎，白瞎了，吆喝，来了！怎么说？你别，哎呀！我的个鬼！哦吼！你给机会不中用，没毛病吗？是不是给机会不中用？娃都摸不到了，我不，哎。要喝！你别往左边来啊！他又推出去了。要喝！牛不牛？开好头了，争气了啊！现在我不知道是1个还是2个，还有15秒，他还有1次机会啊，兄弟们啊！要喝！哦，耶！他自己一脚干出去了，没毛病吧？这就是命啊，是不是啊？过来，我勒个乖！你是真是和狗屎运没缘分啊！你是啊？好像还有啊，兄弟们啊！来看着，我不知道是几个了，老铁们，2/3才有啊，没2/3没有啊！看好有几个，那个被他干出去了还是没干出去啊，兄弟们啊！看好了，这4个没有，没毛病吗？这4个都没有，先拿开。这个鹅有了，没毛病吗？没有，鹅没有，没毛病吗？鹅只进了一个小贝，能看到吗？鹅没有啊，鹅只进了这一边，没毛病吗？鹅我先拉开了啊，要进2/3。什么是2/3？老铁们，里边是外边的2倍就叫2/3啊。这个没有，我先拉开，看好了，这个也没有，没毛病吗？全插着边，你白瞎了。这个也没有，没毛病吗 ？OK， 这个有了，这个是标准的了，没毛病吗？这个里边是外边的2/3了，YY 一箱，这个标准的，来拿着 YY 一箱，1个狗屎运了。关键的来了，我不知道这个算不算了，老铁们，你们说有就有，你们说没有就没有，我的直播间听你们的，能听懂吗？看好了，老铁们啊，
这个算他是2个，这个不算他是1个，这个被他干了一脚，没毛病吗？